12点半了，我还睡不着。这堵墙隔音效果太差，听到隔壁男人粗重的呼吸声。以前我觉得动听，现在只觉得刺耳。又过了几分钟，传来抽纸的声音，紧接着是男女的嬉笑声。我的心已经冰冷到麻木了。住在隔壁的是我的前男友霍川，和他打闹的是他的现女友王玉。至于我为什么还住在这，因为我和他分手才15天。我光着脚走出卧室，走到冰冷的楼道抽烟，浓郁的烟雾灌满我的肺，一瞬间我无法呼吸，呛得眼泪直流。我掐灭了烟，等了1刻钟，起身回屋躺在床上。我在想，这大概是他给我分手15天的礼物。那我也选个日子，送他一个礼物。分手阵痛期改编自真实故事，2分手的第20天。我此刻正坐在中医治胃病科的候诊室，我透过门上的玻璃窗，观察着那个穿着白大褂、戴着口罩的男人。他眉眼很好看，和王玉那种网红不一样，他冷冽清冷美好的，不像那个绿茶的哥哥。他叫王芷，29岁，身高188厘米，有着一副英俊的面孔和一双好看的手。我已经在幻想他这双手在我背上游走的触感，轮到我了。我伸手让他把脉，当他看见我手腕上刀片的痕迹，眼底闪过一丝诧异。躺到床上，脱下衣服，我有些脸红。他避开目光，让女助理进来，帮我用被子盖住腰部以下，然后再进来为我做理疗。我是来看颈椎病的，做推拿电疗就得光着上半身，脸红并不影响我把被子往下拉了1寸。他一定是看到了我精心准备的黑色蕾丝内裤，所以治疗途中才会让助理来帮我把被子又往上拉了几分。他越是这样，我心里越是暗笑。霍川说的对，没有男人能将目光从我的背上挪走。他指尖在我背上偶尔的触碰，我把他理解为挑逗。他或许很喜欢，但今天不碰，下次他也得碰10次。治疗结束，大雨忽至，我没带伞，站在医院车库转角处静静等待。6点1刻，一辆黑色大衣从我身边疾驰而过，带起巨大的浪花，溅了我一身，我顺势跌倒。车停了，雨雾中，一个撑着黑伞的高大身影慢慢向我靠近，最后一只手停在我眼前。你还好吗？他的声音真的很好听，很好听，但我更喜欢在床上听。我没事。我轻松的笑了笑，倔强的自己爬起来。对不起，这里是死角，我开车莫注意。他从上到下扫了我一眼，我白色的连衣裙已经湿透了，黑色蕾丝内衣也隐隐的显示在单薄的布料上。没关系，是我着急打车，太外面了。我双手环胸，尽量掩饰衣服湿透的尴尬。他沉默了一会，撑着的黑伞完全偏向我这边，雨水顺着他的后背流下来，他的白色衬衣也湿了一大片。你住哪？我送你一程。说完，他像是想起什么，又解释下雨天不好打车。他说的是事实。不用了，谢谢你王医生，我再等等。我连连挥手。他深邃的眸子盯了我一会，叹了一口气，那你叫的车什么时候到？前面还有22人在等待。我无奈耸了耸肩，上车吧。这次他语气不像是在询问，更像是命令，说完就把伞递给了我，然后一个人冒着雨去开车。最终我还是上了他的车。一路上他很沉默，只是偶尔目光瞟到副驾驶，我都避嫌的把目光收回去。王医生，我能加一下你的微信吗？我试探着问。他明显愣了一下，侧过脸看了我一眼。下次过来治疗，我想先问问你的时间，我请假有点困难。我解释道，如果不太方便，能告诉我一个科室的座机号吗？我打那个也行。加吧。他沉思了几秒，也不知道在想什么，最后还是腾出右手修长的手指，在手机上划了几下，调出2维码放在我面前。座机坏了。好。加了微信，我也没有给王医生主动发微信，留白才是无声的勾引。我每天6点起床上班，9点回到出租屋。我初与霍川分手时，他只是偶尔带王玉回来一次，最近越发肆无忌惮。晚上回到出租屋，霍川和王玉在沙发上互喂水果，果盘、叉子都是我双11熬夜抢的。我觉得恶心，回到房间蒙头大睡。我做了一个梦，梦里我和父母因为毕业工作问题大吵一架。父母希望我留在他们的城市，而我执意要来霍川的城市，因为我受够了4年的异地恋。所以梦里，即使爸爸气得不停地抽烟，妈妈气得泪流满面，我还是拖着行李箱摔门而出。我被一阵叫声惊醒，那声音我很熟悉，但不可描述。一瞬间，我有些难以呼吸，我不知道如何发泄自己的情绪。最终我摸出手机，找到了王芷的微信。王医生，你睡了吗？发完信息，我看了一下时间，晚上12点，我后悔了。我以为不会有回复，结果过了一会，微信来了，莫。我盯着这个字看了半天，突然又不知道说什么了，毕竟隔壁也消停了。发呆了几秒，微信又来了，有事？这把我问倒了，我能有什么事？我只不过是想报复，想在半夜给他发一些暧昧撩人的话，想把他勾到我的出租屋。可是我现在没了兴致，我的房间钥匙找不到了。我想问问有没有在车上看见我。事实上根本没有这回事。B 边很长时间没有再回复我，想他也觉得没时磨回的必要，便也莫再理会。我起身去了楼道，这次莫在抽烟，坐了1刻钟，起身准备回去，手机却亮了。我找了下车里，没有。我明天再看看。我看到这条微信有些惊讶，我就随口撒个谎。大半夜的他还真跑去找了，真是个单纯的男人。我没有回复，关了手机。第二天我没有提前挂号，我在王医生门口从下午3点坐到下午5点。王医生在抬头看到我的瞬间有些诧异，奈何他还有无数病人，他每结束一个就朝我这看一眼，直到到了我的名字。脖子有点疼，疼得受不了，所以我临时来了。
我笑着解释。他放下手中的病历本，去躺着吧。我看看他消毒完后，戴着手套走了过来。助理在旁边给他递器具，不用，他拒绝了。话音刚落，他的手指便落在了我后颈，凉凉的触感让我浑身一震。凉吗？他问。还行，去把热气扇拿过来。这句话是对助理说的。后来他轻轻柔柔地开始按摩我的脖子，一边按一边问我痛吗？我略带哭腔，痛。他只好不断地减轻力道。1个小时的理疗，活活花了2个小时，旁边护士都等得不耐烦了才结束。说实话，一点都不痛，我甚至睡着了。做完之后，他起身去收拾衣服，准备下班。我也整理好衣服，然后走到他面前。还有什么问题？他一边脱白大褂一边问。王医生，我能搭个车到地铁站吗？我小声地问。他迟疑了一下，盯着我看了很久，最后说了一个好字。王医生并没有把我送到地铁站，而是直接将我送到了小区楼下。我故意装作毫不知情，默认接受他的好意。还记得我家地址，有意思。车停下的时候，天已经黑了。天黑了，好，天黑了，很多白天压抑的欲望都可以肆意生长。王医生，今天真是太抱歉，耽误你这么久，你饿了吧？如果你不嫌弃，我能邀请你上楼去吃一份饺子吗？我说的那样虔诚，看起来毫无心机。作为一个成年人，邀请一个陌生男子晚上去家里，显然是有想继续发展的讯息。王医生是个正常的男人，他如果没有意思，会立马拒绝我。如果他深邃的目光又盯着我看了几眼，黑夜中他的侧脸鼻梁高挺，完美的下颚线像刀削般直直地戳中我的内心。他比霍川帅了好几个度，我的虚荣心告诉我，钓到他足够，我让霍川无地自容。他在黑夜中思考，也许是在权衡。最后，他修长的手指握住车钥匙，转了一圈，拿下了钥匙，还随手提了一个袋子。走吧，他说。这话时依旧面无表情，我的心里却咯噔一下。事情进展得有些顺利，却让我产生了些异样的情绪。我笑着给他引路，他锃亮的皮鞋踏在这个破旧的楼梯间，发出奇怪的声响，让我觉得有些尴尬。在7楼，你可能没爬过这么高的楼吧？灯有些坏了，我给你照着。我打开手机上的手电筒，反手给他权衡。他这样的人，怕是这辈子都没住过这样破旧的小区，所以才会一边走一边观察墙上的一些小广告。不用，我没问题，你照着你自己。他沉着声，低头看了一眼我脚上的细高跟，欲言又止。哈哈，我平时都不用电筒，闭着眼都能走上去。我故作轻松缓解气氛，没想到刚说完脚下一歪，我整个人都朝他栽去。小心！然后下一秒我就被他搂住了。他的胸膛好温暖，身上有茉莉花香，混着浅浅消毒水的味道，干净的像少年。一瞬间，我竟然有些迷恋。果然气氛到了，就容易暧昧上头。此刻，我只需要轻轻仰头就能亲到他的唇，但他却将我扶正后，自己退了一步。你没事吧？没事。脚还能走吗？可以。一番对话后，我明白了，他也许不想在这里，毕竟像他们这样的有钱人是不想被别人围观的。我没趣的继续领着他往上走。回到家，霍川没回来也好，没想到事情会进展的这么快。其实我还没有想好我怎么选，只是王医生一进来，目光就落在门口那一双男士拖鞋上。我有男朋友的，我解释，他经常过来。他皱了皱眉头，差不多吧。我撒谎的功夫一流。他抿着唇，微微皱眉，目光在四周扫了一遍，问哪个是我的房间？饭都没吃，这么急？我硬着头皮告诉了他，然后突然想起一件大事，我让他自己坐一下，溜进了霍川的房间。我需要计生用品，但我房间没有，只好去拿他的。虽说也不是他的，是520那天买玫瑰花赠送的。王医生突然这样子让我有些措手不及。我已经很久没有跟霍川那什么了，大半年时间我们都是在吵架咆哮，砸东西，闹分手，最后冷战，所以也一直各睡各的房间。我只拿了一个，看到剩下的数量，还是被刺痛了。突然就像是被抽钱的力气，我颓然地坐在床边思考着这件事。我在权衡，在纠结，在犹豫。如果我今天跨出这么一步，我和霍川就算彻底回不去了。虽然他早就跨出了那一步。我想起了大一那会儿，霍川抱着玫瑰花，单膝跪地，在我宿舍楼下，让我做他女朋友。戏剧的是上个月分手，他也是跪在地上让我放了。他说和我在一起太痛苦了，太压抑了，他不想继续了。以前他总说乖，别闹了，宝，我心口痛。现在他说别闹了，我受够了，你逼得我没法呼吸，我们不合适。直到分手，我都以为是自己做的不好，不该给他这么大的压力，我不该那么依赖他，我应该给他自由。于是我试着放任他自由，最后他就自由到直接带了一个女孩子回来。可笑吗？后来在每个他们激情的夜晚，我捧着手机在各个社交平台查找那个女孩的资料，最后终于在微博上找到了他俩的甜蜜合照。更可笑的是，那张照片拍摄于1年前。想到这，我又开始头皮发麻，伸手又拿了一个，转身走出房间。爸走出房间门，我看见他半蹲着，走近一看，他竟然在换锁。我震惊了，我不知道你的门是这样的，先勉强按这个，你凑合着用，改天我再重新买一个。他见我出来，抬头看着我，一瞬间我不知道该说什么，只好将手里的计生用品往身后藏。不用，就这个挺好。我勉强扯出一个笑容，我想我的笑容有多难看。王医生，其实我也不一定要找回在你车上弄丢的钥匙，等没必要还给我换一把锁。他低着头没说话，只是将工具和包装袋装进刚才下车时提的那个袋子。晚上睡觉反锁吧。
好，那我走了。他朝着我笑了笑，扬了扬手中的袋子，然后转身往门外走去。等我反应过来，我冲到门边叫住他，王医生，饺子还没吃。他下楼的身影顿了一下，我默转身跟他打招呼，不用了。说完没有犹豫，下了楼。此时此刻，我站在门口捏着手中的计生用品，我觉得自己太罪恶了。就分手第30天，霍川带王玉回来一次，我就去找王子治疗一次。我不知道自己怎么了，只有用勾引王玉哥哥的方式，才能让自己找到一个缺口呼吸。我和王医生始终保持着医患之间的疏离，但在每一次请求他帮忙时，跨越了那一层关系。灯不亮了找他，下水道堵了找他，后来甚至我大姨妈疼到在床上打滚也找他。他应该也不是什么坚守底线的男人，要不然为什么总是有求必应。直到他开车送我回来，我下车后碰到刚出小区的霍川朋友。霍川咬着烟走过来，新男友。我面膜表情的往楼道走，他紧跟在我身后，一路跟到5楼，才冷不丁爆了一句，香菱，你就堕落成这个样子。我握紧拳头反问，什么样子？别说我莫提醒你，学别人钓富二代，就你那脑子，别背完了又要死要活。要死要活也是和霍川分手，大大小小几百次，所有的招数我都用尽了，我只想笑我自己。我只谢你的建议，我也给你提一句，醒醒，你这么年轻就不行了，还是去看看医生吧。说完，我转身上楼走了几步，却被他冲上来抓住手腕。你说谁不行？我行不行？你不是最清楚，要不然你也不会都分手了，还缠着我还不搬走。一瞬间，我的大脑一片空白。他真的很会找准我的伤口，然后想方设法侮辱你，还要脸吗？我以前是没见过世面，现在我目光往他身下瞟了一眼，尝了别的男人，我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男人。我甩开他的手，快速上楼进房间反锁。霍川显然被我激怒，在外面拼命敲我的门，但我不怕他冲进来，我只怕他看见我此时的泪流满面。等外面消停，我拿出手机给王芷发语音，你可以来接我吗？我知道这句话很突兀，我和他并没有确定关系，撑死了也就是有些暧昧不清的医生和病人的关系。我知道按照计划，我现在也不应该如此仓促的出击，我得给他暗示，给他一个慢慢接受的过程。可是人在极度悲伤的时候是会不管不顾的，冲动起来的。此刻我不想再追究什么过程，我只想找个人沉沦。他没回我，我整个人呆坐在床边冷静下来，我觉得自己很糟糕。谈个恋爱奋不顾身，弄得头破血流，想报复，苦心孤诣的计划又毁于一次冲动。像霍川说的那样，我除了这张脸一无是处，拿着6000块的工资，每天上下班在地铁里挤成咸鱼，和家里闹崩后，我至今没脸给爸妈打电话。大学4年都扑在爱情上，和室友疏远，没有一个朋友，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接近晚上12点，王医生终于来了电话。怎么了？他声音有些急，有些喘。对不起，我之前手机忘在了我父母家里。没事了。我语气平静。晚安。莫等他说完，我挂了电话。什么忘在父母家里的烂借口，过了那个点他的关心，我不需要了。我睡不着，在打开手机的时候，发现了一条信息，我在你家楼下，如果没睡，让我看看你我才放心。是王医生。我心里一惊，翻身下床走到窗前，只见昏暗的路灯下，一个男人坐在花坛上，也不玩手机，只是望着我这个方向发呆。那一瞬间，也许是太久没有尝过这样被人放在心上担忧的感觉，我竟突然有了一丝心动。然后我穿着睡衣拖鞋就这么往外走。等我清醒过来，我已经站到了他面前。你好吗？他惊讶地站起来，手脚有些不自然。我回应他的是踮起脚尖的一个吻。起初他双手都不知道往哪放，不敢搭在我腰上，但也没有反抗。我的亲吻他太高了，我这个姿势并不能持久。能低一点吗？我撒娇的笑着问，脖子酸。他一定是被我亲猛了，反应了好久才看了看周围，最后将我抱坐到高高花坛上，低下头开始慢慢的主动发起攻击。他没施魔技巧，让我很诧异。起初我每次用舌尖逗得他呼吸不畅，但男人在这件事上从来都是无师自通。10几分钟后，我已经受不了他的攻击，用手轻轻推着他，喘气。别在这里，我提醒他。然后顺理成章的，他带我去了他家。2个人进门就亲到一起，他把我抵在门上，一遍又一遍亲吻我的额头、嘴唇、脖子，最后手停留在我睡衣扣上，顿住。能帮我解开吗？我笑着问。他愣了一会，然后整个人像是冲破牢笼的手，急切的索要我的全部。即使这样，他也在最后一步停下来。我没有，他隐忍而克制。我呆了一瞬间，他有些沉默。我有过男朋友，你介意吗？我问他。如果他要退缩，这是我给他最后的机会。他沉默的盯着我，眼里有我读不懂的情绪。我故作轻松的一笑，伸手用被子将凌乱的自己盖上。想到他后悔了，我竟也松了一口气。只是他突然伸手轻轻抚摸我的脸颊，然后俯下身亲吻我的眼睛，动作轻柔。那现在我可以喜欢你吗？他低声询问。我愣住了，不知道该如何回应。如果这只是一场各取所需的游戏，那我可以心安理得，但他说这已经让我很乱。可以吗？他亲了一下我的唇，继续问我。我有些慌，最后为了掩饰自己的慌乱，我伸手勾住他脖子，堵住他的唇，让他顾不上说话。在整个过程中，他都表现得温柔而疯狂，反而我炙热而疯狂。即使这样，我还是很不合时宜的想起了霍川，他曾经也是这样温柔的对待我。我和霍川恋爱5年，花了1年的时间才彻底捅破这层关系，放心的把自己交给彼此。而面前的这个人，我们认识还不到1个月。疼吗？他停下来问我。
我抽回思绪，有一点，他是那样的深情又专注，但我却可耻的希望他早点结束。后来他隐隐约约睡住了，还拉着我的手，可我却睡不着。我有些后悔自己冲动，但我分不清自己，是因为想到霍川而后悔，还是因为看见他的深情而后悔。我甚至有一种想连夜逃走的冲动。然而，我一下床他就醒了。怎么了？我想喝水，被抓住。我只好找个借口。你别动，太黑了，我去给你拿。他翻身下床，然后不一会儿从外面进来，把水杯递给我。我接过来是一杯热水，勉强喝了一口，我又躺了回去。睡不着吗？他又拉着我的手，另一只手腾出来帮我按摩着脖子。他说颈椎病容易影响睡眠。那我陪你聊天好吗？他振作了精神，从后面抱着我。我有些心不在焉。你要不要搬出来住？他认真的问我。我愣了片刻，然后忽然又笑了。搬出来？搬到哪儿？我开玩笑问他。搬到你这里。从一个男人家搬到另一个男人家，然后又在被抛弃时搬出去，我心里一片凄凉。毕业的时候，我和霍川吵得不可开交。他说他累了，受够了异地恋，受够了我的无理取闹，而他远在天边，根本没法哄好。我老婆，你到我这边来好不好？以后吵架我都依着你，我们要是待在一起，也根本吵不起来，想着每天回家都能看见你，我哪有心思跟你吵架？一个大男孩哭着求我，我一下就心软了。即使朋友父母都劝我在那边压力大，买不起房，每天没了物质鸡毛蒜皮的小事都能吵得天翻地覆，但他们觉得是对我好，我只觉得他们吵闹，他们要用金钱来衡量我的爱情，他们不知道我早就规划好了和霍川的后半生。于是我迎来了每天往返3个小时的通勤，在地铁里挤成咸鱼，为了省钱，每天自己带饭，在双11囤各种生活用品。以前买几百块裙子，眼睛都不眨的，我现在在淘宝各种找折扣券。即使生活如此，我还是每次在被客户骂到狗血淋头时，看到他发来的老婆，一下子就开心了。我们想好了，赚够了钱就一起回老家养老，在这里买不起房就不买了，租房子也没时挪。回忆到此，我被身后的人轻抚，我被的动作猛然惊醒。我躺在另一个男人的床上，回想我们当初的誓言，可笑吗？你愿意吗？他问我，我愣了一下。我开玩笑的，我沉吟一会儿，我说我是做网站客服的，每个月工资就6000块，现在租个一居室得4000块，还不包物业水电，我要是搬出去就没办法活了。哎，但是你一个女孩子，你室友带男朋友回来不太方便。我只想笑，不知道如果他知道我的室友才是那个男的，会有什么样的反应。还行，我笑了笑。睡吧，我困了。好。他又亲了亲我的发柄，拥着我沉沉睡去。第二天，我借口回去补觉，离开了他家。昨晚只接到车库，没仔细看，白天才知道他家小区环境挺不错，他的房子是个小3居，在这个地段，我们这样的打工人也算是只能妄想了。他把我送到了小区楼下，从优美清静的环境一下子回到贴满小广告的楼道，我还有点不适应，我笑我自己真没见识，莫让他送我上楼。回到家，意外的是，霍川也在。今天是周六，按照常理，他早就和王玉出门去游山玩水了。他站在我的门口，咬着烟，看着我的目光带着探寻，他语气里有些莫名的讽刺。你闲的没事干嘛？还要管你前女友跟人睡了？我笑问他，他又吸了一口烟，吐了一口烟。香菱，咱俩能不能别总这样夹枪带炮？那我换种说法，我是和他睡了，感觉很好，下次再约可以吗？问完了，我伸手将他从我的门口拉开，那门，准备不再理他。香菱，你能不能？他无奈的看了看我，能不能什么？我反问他，叹了一口气，败下阵来，把以前的都忘了，我们都各自好好生活。都忘了？好好生活？1年的感情，我5年的青春，你让我都忘了？我笑着问他，我就是养条狗，他都知道把好吃的留给我，我跟你在一起5年，连养条狗都不如。我终于控制不住朝他大吼，吼完，他愣着看我，毫无波澜，我自己却不争气的掉下了眼泪。他又低着头抽了一回烟，然后才说，香菱，你别用这种方式逼我复合。我说过，这次不可能了，我们结束了，你糟蹋自己，作践自己对我来说都没用了，我们结束了，你要我说多少遍？我太累了，你到底想怎么样？你实在莫死，我才能放过我。我好气又好绝望，我自己都不知道怎样才能放过自己，他却求我放过他。你给我100万，我就放过你怎么样？我实在不知道怎么表达我内心的崩溃。他愣了一会，灭了烟。你知道我没钱，这1年来，我天天加班，除去房租和跟你出去玩的花销，根本没剩下什么。我更绝望了，他还真以为我是为了钱，所以以后就别说让我放过你的话了。我们看谁活到最后吧。我说完转身进屋，关上门。每次吵了架，我都难过到窒息，但我拿起手机，根本不知道应该向谁倾诉。到最后我只能拿平板看爆笑综艺，然后看到自己泪流满面。这个时候我全情投入，谁也不想理，即使收到了网址的信息，我看一眼，就算也不回复。后来他再发，我连看都不看了。后来我都不知道自己怎么睡住的，醒的时候已经是半夜了，肚子饿得难受。
我才想起自己午饭、晚饭都没吃，起床去冰箱找了点水果，配着牛奶，也没开灯，我就一个人蹲坐在厨房，慢慢的吃。吃完，我稍微有了一点力气，也睡不着了，干脆开始翻王芷发的微信。睡醒了吗？中午要我过去接你吃饭吗？或者你起不来，我买了给你带过去。你想吃什么？还没起着吗？怎么了？身体不舒服吗？看见了回我一条，我有点担心。你还是没醒，这么能睡，晚饭能一起吗？你不理我，我有点觉得自己错了。我弄疼你了吗？我道歉。你不想见我，那我在楼下，你在窗户那让我看看，确认你没事，我就走。我不放心。看到这里，我的心说不触动是假的，但也仅仅只有一点，我像是失去了爱的能力。以前谁给我发这样的消息，我肯定激动的要死，恨不得立马扑上去。现在我除了一丝触动，更多的是觉得烦。他时刻提醒我，我欺骗了另一个人的感情。我想狠心的就这磨不回，可我还是终究是默狠下心。一看时钟，已经凌晨2点了，他肯定睡了，让他明早醒来。发现我的微信也行，我睡醒了，倒起来偷吃才看到你的信息，晚安好梦。我回了一条信息，刚发出去就看到对方正在输入的提示，但也持续了好几秒信息才过来。好，晚安好梦。最终这个周末甚至接下来的1周，我都没有去见王子。他每次一连发好几条信息，我看心情回复一句，甚至1个字。但是不得不说，我的心情比起前一阵有些好转。我甚至在想，每次分手，我到底是离不开霍川，还是离不开有人陪伴的感觉，离不开别人的关心。比如现在王子每天对我嘘寒问暖，我虽然觉得很可耻，却还是忍不住在他每次来信息时有些得意。霍川依旧是135带王玉过来，我虽然心里很厌恶，但没有在抓狂。每当王玉过来，我都在房间里享受着王子的关心，然后肆无忌惮地对他进行调戏。看他每次正在输入的提示都要显示好久，我就觉得享受这种别人小心翼翼对我的感觉。直到隔壁结束，我就同步结束对王子的调戏，然后关灯睡觉。好消息是，在梦里，我和父母吵架的次数越来越少。你什么时候才能让我见见你？过2天吧。又是过2天，你就不怕我得病？什么病？相思病。晚上吃着饭，看着他发过来的信息，我笑抽了。这个平日里一本正经的男人，说起情话来，竟然也是一套一套的。都说我谈恋爱了，最近明显爱笑了。有吗？你自己不就是医生，还有你自己不能治的病，你不见我，华佗在世也救不了我。我又被他逗笑了，发现自己笑了，我首先愣了一下，紧接着又有一丝苦涩。那你来找我吧，现在怎么不愿意过期不候？等我半小时想到他要过来，我突然有些紧张。霍川还没回来，按照平常他和王玉辉在晚上11点左右回来，王芷来应该不会撞上。但晚上想起什么，我又给他发了一条信息，提醒他买计生用品。王芷来的时候，我已经收拾了一遍自己的房间，看起来没那么凌乱，换了新的被套和床单。后来我们躺在一起，我的心跳有些快。16，你最近都在干嘛？他侧着身子有些不好意思，靠我太近有意思，睡都睡过了，还害羞想你啊。我脱口而出，骗我，呵呵，骗你干什么？原来被爱是这种感觉，可以没心没肺的说想你爱你，而不是明明喜欢的要死，还始终不肯说出那句话。香菱，你对我是认真的吗？他拉着我的手盯着我的眼睛。那当然，我佩服自己，可以在这段关系中游刃有余，谎话张口就来，只要他想听我都说给他听，心里没有一丝负担。我甚至怀疑当年霍川对我说那些话，是不是当时也是这个心情，比针尖还真。要不要摸摸？我调戏着将他手放我心脏的位置，他停了1秒又收回了手。我看见他喉结滚动，眼里闪过别样的情绪。可是你不回我信息，我总觉得你在耍我。他自我嘲讽道。哼，我笑了。我这1周很忙，我也想你，但我得工作，不然养不活自己。我用霍川对我说过的话来敷衍他，我以为他会生气，结果他摸了摸我脸颊，做客服很累吧？每天要心情平和，温柔的对每一个客户，一定很委屈吧？我愣住，你不觉得我的工作很简单很轻松，每天就是坐在那里接电话？我笑着问，能换一份工作吗？我不想你受委屈。我心疼他，认真的看着我。我最近去找了我姑父，他开了一家金融公司，缺一个文员，如果你愿意，我可以介绍你去试试。不用我立马回绝，觉得自己拒绝的太快，又补充道，不用急，谢谢你，我哪里是不愿意，我做梦都想要一个环境好，工作轻松，还不用低声下气哄客户的工作。我只是没想到他会去找他亲戚，并且想把我介绍到他亲戚的公司。我的确慌了。没关系，你慢慢考虑好。我凑近一些搂着他。你确定现在在这里要跟我讨论工作的是？他深情地望着我，我主动吻上他的唇。他刚开始回应着我，让我胡作非为，等他被我扒得差不多了，他却阻止了我，
重重喘气。你室友待会儿回来不太好。没事，我无所谓的笑了笑。如果他知道我是故意让他在这里留宿的，他会怎么想？我甚至为自己想好了退路。我不想我们俩被别人听见。他有些犹豫。那我不出声。我笑着问。他没好气的瞥了我一眼，有些无奈。你忍得住？嚯，这人，那算了。我故意退开。他装作生气。他愣了片刻，又把我捞了过去，在我耳边问，你室友一般什么时候回来？11点。他沉思了1秒，拿起床头柜的手机看了看时间，叹了一口气，那快一点。我简直被他这个权宜之计弄到哭笑不得。怎么半个小时就想结束？他觉得我会放过他吗？我再次堵住他的嘴，亲到他情不自禁。他握住了我的手，慢慢往下。很明显，他没有如愿以偿。看他拼命想克制，偏又控制不住的样子，我就想逗他。正在此时，外面传来了开门的声音，我们2个人立马停下了动作。脚步声穿过客厅去了厕所，几分钟后又回了房间。什么？霍川他竟然没带王玉回来。不过也没关系，我也让他享受享受我曾经被迫听别人墙角的滋味。我故意又亲了亲王芷。你别什么？你室友别管他。你确定？他可能从未受过如此煎熬。我看他额头都渗出了汗。妖精。他轻轻在我耳边说了一句，结果当我正要出声，他却伸手捂住了我的嘴。什么？17。第二天早上醒来，本来我想让王芷出去走走看看霍川的反应，结果他却早早的就走了。他说怕带给我不好的影响，还是希望我搬到他那里去。我不肯，他只好闭口不提，却是每周来我这里1-2次，也不知道是巧合还是什么。这一阵他来的时候，霍川竟然直接没回来，我再也没听到隔壁的动静。然后有一天王芷带我吃饭的时候，告诉了我一个惊喜，我妹妹要带男朋友回家里了。她拉着我的手，有意无意的试探我。她震惊了半天说不出话。现家长意味着什么？其中的含义不言而喻。我有些烦，我不知道自己在烦什么。霍川去见王玉家长这件事，还是在烦王芷暗示我这件事，你没有什么想法？他给我夹了一块排骨，目光灼灼的看着我，挺好。我回过神来，敷衍他，他好像看出了我的敷衍，也不拆穿，捏着我的手，问我怎么还不打算给我一个名分？什么名分？我装傻。香菱。他双手撑住我的肩，低着头与我对视。我快要30岁了，我父母几乎每周都安排我相亲。我的心咯噔一下。我们才认识1个月多，虽然我们彼此深入了解过，但相处时间这么短，就见家长也太夸张了。他沉默了，有些生气。时间太短，我们都还不了解彼此，你怎么就确定你真的喜欢我？还是只是一时冲动？我和霍川在一起5年，当初在一起也是经过深思熟虑的，可是结局还是不尽如人意。我对他是有一丝动心，但我也不确定那是真的喜欢还是荷尔蒙作用下的错觉。我接近他的目的并不单纯。当然，我不得不承认，因为他我的心情好了很多。就像今天听到霍川要见家长的事，我只是震惊，却没有崩溃。我觉得伴随着他去见家长的这件事，我和他的故事也终于可以慢慢结束。我也开始试着去接受无法改变的事实。他陷入沉思，看见他的沉默，我觉得这是好事。他应该好好考虑我和他的这段关系。如果他放弃我，我可能会松一口气。毕竟这是一场不可能有结局的游戏。我要怎么证明你才相信我？对，你是认真的。他突然抬头问我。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有些难以开口。我只是觉得我们可以多相处一段时间。你听见隔壁包间的声音了吗？他突然问我。我被他带到这里吃饭，没有注意过隔壁包间，只觉得那边人挺多，挺热闹。怎么了？我问。他突然站起来拉住我的手，我像个失去灵魂的木偶，被他拉着朝隔壁走去。包间一打开，我就想逃，因为他们都在喊王医生，这位是。起哄声中，王芷捏了捏我的手，大方地向他的同事介绍我女朋友香菱。你有女朋友了？我们怎么不知道？快过来坐。大家鼓掌。王医生，你太不够意思了，有女朋友才给我们介绍。我被他热情的同事推着往桌子走，整个人有些懵。我有些尴尬的回头寻求他的帮助，他却走上前来握住我的手，把我带到座位上。包间里又是一阵起哄。他的同事们没有问我工作地点，也没有问我是不是本地人，有没有车，有没有房。他们把觉得好吃的菜都转到我面前，为了不让我尴尬，拼命找各种话题，还讲了很多医院里遇到的趣事。我的紧张终于在这样的气氛下渐渐散去。我安静的听着他们聊天，听着他们调侃王芷。王芷始终只是低着头，笑着，目光始终落在我身上。怕我紧张，他总是牵着我的手，在桌子下一遍遍地安抚我。从未受到别人如此大的关注，也从未受到这么多人的热情款待。那一刻，我好像也变成了他们那样的人，热情善良，整个世界都变得温柔起来。王医生，上个月他还是你的病人呢，你这动作也太快了吧？一个同事调侃道。这个同事是王芷科室的医生，
他一说完，整个场面有点失控，我突然又紧张了。很明显是我勾引王芷的，他只是一只被钓的鱼，我怕他尴尬，比怕自己尴尬还要怕。我觉得自己给他带来了困扰。他也沉默了一会，大家都不笑了，同事们纷纷开始责备那个多嘴的医生。过了很久，他终于开口说，我偷偷认识他好几年了，只是上个月才第一次有机会和他说话。他一开口，大家都表示很震惊，包括我，大家都期待着他继续说下去。4年前我读研的时候去过他学校参加辩论赛，他是最佳辩手。他说完，一副放弃挣扎，等待被大家调侃的表情。我震惊到整个人都傻了。如果他不提起此事，我都忘记了我还有过这个经历。王医生，你是去参加辩论赛，还是去看美女的？怎么就记住了别人？是啊，4、5年前的事，还记得你到底觊觎了别人多久？嫂子，你记得我们王医生吗？话题突然转到我身上，我已经不能思考了。不记得，我小声说，然后又是一阵哄堂大笑。我真的是不记得了。他当时和霍川打得火热，我哪有心思去留意别的男生？只是这个辩论赛确实让我当时在学校一战成名，后来多了好多加我微信的男生，当然我都一概不理。那时的我心里只有霍川，如果他们知道当年还轰动一时的才女最佳辩手，如今却和男朋友吵架，除了哭就是闹，无理取闹到毫无章法的样子，他们会不会感到失望？最佳辩手又怎样？在恋爱这场较量中，我也是彻底的失败者。没关系，我对你的印象挺深。王芷也没有生气，只是笑着承认自己一直记得我。看不出来啊，我们王医生这么长情。同事们对他又是一阵调侃，他却也不急，心安理得的帮我把有辣椒的菜在开水里涮一遍。他说我月经总是痛，不能吃辣的。我脑子一直嗡嗡的，他竟然早就认识我，早就喜欢我，所以我那些勾引其实是拙劣到极致的伎俩。他根本不在意，其实我不用勾引他，他也会主动靠近我，所以他很快的就和我走到一起。其实并不是他知错就改，明知道我不是什么好女孩，还是愿意上钩，只是因为他喜欢了我4年多。最后他的同事们纷纷送上了祝福，说希望喝到我们的喜酒，我的心却一片苦涩。我错了，我不该对他下手。如果大家都把这当成一场游戏，我可以无所顾忌，可是他的深情让我觉得自己无比罪恶，我不该伤害他。19饭后，我找了个借口跑去厕所哭，一想到前几年我为了该死的爱情让自己活得不像人鬼不像鬼，我就想哭。别人对我越好，越显得我渣。我忍不住回想自己干的都是什么事，现在犯下的错我该如何弥补。我不敢想象王子知道事情后的震惊失望，我更不敢想象以后如果我真的和他在一起，而霍川又跟他妹妹在一起，他能接受这模错综复杂的关系吗？可是现在如果我拒绝他，他又该有多失望呢？他才向他的朋友同事介绍了我是他的女朋友，然后我就要告诉他结束这段关系。我终于意识到我错了，我早就应该放弃霍川。在他带王玉回来的时候，在他上一次分手的时候，我整个人瘫坐在厕所的地上，痛苦纠结到泪流满面。过了好一阵，一个女生走到我面前，低下头来看哭得像个傻逼的我，美女，你还好吗？在外面那个是不是男朋友？她担心让我帮忙看看。我才意识到她说了几秒，大脑反应了好一阵，才意识到王子还在外面等我。没事，我擦了眼泪，站起来，刚要走出去，想到什么，我又倒了回来。在洗手台，我看到自己哭花的妆，丑到极致，我又好气自己，觉得自己真是一无是处，做什么都做不好。但是这个时候我没有时间发脾气，我得走出去，他还在等我。我洗了一把脸，拿出包里的化妆品，遮住自己哭过的痕迹，到最后只剩下红红的眼睛。我想只要我不擦眼泪，他就发现不了。出去的路上，我一直深呼吸，提醒自己不要哭，一定要忍住。然后看见他焦急的等待，在门口一看到我，就走上前来，拉住我，怎么了？没事，接了个电话耽误了一会，不好意思。我躲开他的探寻，他盯着我看了好一阵，最终一句话也没说，拉着我往车库走。20正当我庆幸他什么都没问我的时候，他突然转身抱住了我。在那个昏暗的车库，他紧紧地抱住我，轻轻地抚摸着我的发顶。怎么了？轮到我问他怎么了，他不说话，只是将我越抱越紧，仿佛一松手，我就会离他而去。他有点痛，我感觉我快窒息了。他终于放开我，然后我抬头看见他眼睛红了，一瞬间我大脑空白了。走吧。他避开我的目光，拉着我往车上走，替我系好安全带，他又去了另一边。一路上他都很沉默，我也一句话不说。他不问我，我也不问他。到了我家楼下，他瞟了眼我，然后揉了揉我的头发，我们以后好好的，行不行？我愣了一秒，然后说好。下周我要出差1周。他站在原地，似乎在等待我邀请他上去。可是我脑子很乱，没办法应付他。那你注意安全。刚说完，我感觉他情绪有些不好，于是补充一句，我等你。听到这句话，他总算脸色好看了一些，俯下身在我脸上亲了亲。那我给你带礼物。好。21这一晚，我躺在床上想了好多事。我想到了和霍川的过往，但想的更多的是从第一次和王子见面之后的点点滴滴。但是我怎么都想不起来辩论赛见过他。我几乎是熬到了天亮，然后起床上班。上班也有些心不在焉，我从来没有如此盼望过下班。一下班，我饭都没有吃，就去找了中介。
我跟中介说想租个一居室，他问我预算，我说3000块。他很嫌弃的看了我一眼，告诉我，除非地下室，要不然不可能，而且押一付三一样都不能少，最便宜也要4000块。一个月3000块，只能住那种水管生锈、下水道经常堵塞，甚至半夜还有酒鬼出没的老破小。我回到出租屋，陷入沉思。我家在新一线城市，爸爸是高中教师，妈妈是超市营业员，我家收入不算高，但我以前真的没住过现在这么差的房子。当时我从没觉得这样的出租屋有什么不好，跟霍川待在一起，只要有住的地方，我就觉得很幸福了。现在我的工资收入竟然只能支撑自己住一个比现在这个出租屋更差的房子，我不明白自己待在这座城市的意义了。当初是因为霍川，但现在他也不在我的生活里了。我陷入迷茫，现在我搬出去又能怎样呢？可是我想到王子那天红着眼对我说，我们以后好好的，我又心软了。我终于下定决心离开霍川，开始试着好好坦白，试着对自己好一点，试着去和王子谈一场不可能有结果的恋爱。我知道我首先需要向王子坦白，请求他的原谅，然后再谈接下来的事。有好几次他给我发信息，我都想跟他说这件事，但都因为害怕而犹豫了。22. 王子出差后好像挺忙的，每次给我发视频邀请的时间都很晚，可能担心影响我睡觉，每次聊天都很快结束了。趁着这段时间，我终于找到了一个离地铁站比较远，但装修尚可的一居室，每个月只需要3500块。这是我的极限了，但押一付三，我没有这么多现金。我想着再过几天发工资，发了工资，我在支付宝借呗里借一点，就可以凑齐这笔钱了。最近霍川回来的次数也很少，大概是住进了王玉家。我不知道，我也不知道。我一个人待在屋子里，也不追剧，就这么坐着发呆。有时候觉得太闲，我又开始自己给自己收拾衣服，把它一件件叠好，放进箱子里。我把一些霍川以前送的或者两人一起买的东西清理出来，放在一个纸箱里，想着到时候还给他或者扔掉。我坐在沙发上望着屋子，我亲手布置的每一个角落，自己一件一件买回来的东西，然后再想想自己和霍川的结局，我只能觉得好笑。他发信息给我说在门外，我激动的鞋都没穿就跑去开了门。什么时候回来的？我开了门，才想起自己应该矜持。刚下飞机，他站在门口朝我笑，手里还提着拉杆箱。怎么不先回家？我想着他提着行李箱爬7楼，就有些心疼。太想你了。他依旧在笑，让我进去。他问没有我，这才意识到他还站在门外，赶紧让他进来。结果刚把他行李拉到房间，他就从身后抱住了我。他深深的在我颈下吸了几秒，开口道，香菱，我又病了，这次是真的病了。我从来不知道思念一个人会让人胸口痛。一瞬间，一阵电流从我后脑勺蔓延开来。他说他想我，我突然好开心。我被他弄得又感动又想笑，刚想开口夸他两句，他的吻就劈头盖脸的落了下来。他不管不顾的吻着我，像是要把这1周的份都讨要回来。别说话，等我亲完。我像是被他蛊惑，就那么乖乖的被他亲到头脑发晕，然后情到深处，我们俩滚到了一起。这一次比以往都要激烈，我们俩都大汗淋漓。后来我依偎在他怀里聊天，我听他讲他出差碰到的趣事。他总是3句话就提到一句好想我。他说看到什么东西都想给我买，看到什么好看的风景都想下次带我一起去，遇到什么好吃的都想，如果我姐在就好了。他说他觉得自己可能是疯了，我觉得他就是听他讲完，我酝酿着先告诉他我要搬家的事，然后在搬家之后找个时机向他坦白一切。我幻想着如果他真的爱我，说不定会慢慢接受我的错误，毕竟我也在极力纠正那个错误。但我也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如果他不肯原谅，那我就还是好好的跟他道歉，然后各自安好。可是我还未开口，门外就传来了开门的声音。我的心悬到半空中，因为回来的明显是2个人。你室友回来了。王直也听见了，大概也听见的是2个人。幸好我提前赶回来。他无奈耸耸肩，而我此刻却紧张到头皮发麻。我从未如此祈祷，隔壁千万不要发出声音，也最好不要说话。可是上天就是这样，你越担心什么，它越是朝那个方向发展。刚开始那边还只是正常的声音，到后来越来越不正常，粗重的喘息声。王直的脸色越来越复杂，我的手心已经在出汗。他探寻的目光看着我，你以前每天晚上都能听见。我没说话，表示默认。他脸色很难堪，最后他伸手捂住了我的耳朵。我们俩保持沉默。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最想我偷听的难堪，还是对我的人品产生怀疑，但我都不在意，因为我的神经完全绷紧了，此刻只期望他们快点结束，然后闭嘴睡觉。可是过了1个世纪那么久，那边似乎是结束了，但是重头戏来了，他们又开始又吼又打闹了。王直只要不是傻子，都应该听出了，那是王玉的声音，因为他手明显抖了一下，然后他松开了我的耳朵。他盯着我，用质疑的目光盯着我。我知道他在疑惑，他很混乱，为什么自己妹妹会出现在隔壁？你跟我说，你室友带男朋友回来。他深吸了一口气，尝试压制内心的情绪。你别告诉我，你的室友叫王玉。我痛苦的闭上眼，我就知道会有内魔一天，只是没想到这一天会是今天。他的那个男朋友叫霍川。他继续问我，我躲开他的目光，表示默认。他深深的盯着我看了足足有1分钟，才又问，他是你的前男友？哼，我脑子里的那根弦断了，我的世界一片黑暗。他勾引他那天开始，我就在期待这一天，尝试真的到了这一天，
我又痛到无法呼吸。模糊中，我看见他匆忙穿上衣服，然后拉着行李箱走到门口，回头看了我一眼。上周我妹妹带你前男友回家里，我就很惊讶，我猜想你们应该很久之前就分手了，我不应该怀疑你。他仰着头顿了一下，可是你却依旧跟你前男友住在一起，还找上我，你把我当成什么？对不起。我哭着流泪，道歉的话都说不出口。他没再说话，看我的目光失望至极。他弯下腰，将行李箱拉开，然后把里面的一件一件东西都放在门口的地上，有化妆品，有特产，有裙子，有项链。他动作很轻很慢，似乎在向我告别。放完最后一样，他蹲在地上愣一阵，我看不清表情，然后他缓缓起身，都是给你买的，你拿去扔了吧。说完，他再也没了留恋，拉着行李箱出了房间。然后我就听见了隔壁的敲门声。王玉，你出来，我有话跟你说。后来我没有再出去，我不敢，也没了力气。我不知道后来发生了什么，只是后来霍川冲进了我的房间。香菱，你怎么这么恶毒？他冲进来，把门口王芷送的礼物踢得到处都是。不想应付，他转过身继续流泪。你报复心就这么犟吗？我和王玉在一起，你就去睡他哥哥？你真的好可怕。你知道你现在像什么吗？他气的声音都在颤抖。像什么？我缓缓吐出3个字，毒妇。自己过得不好，就想拉别人给你陪葬。我好庆幸跟你分了，如果跟你结婚再离婚，你是不是得灭了我全家啊？我笑了，我一哭，眼泪掉得更厉害了。你知不知道我都见过他父母了，下一步就是结婚了，他父母还把一个小两居给我们住了。你这样算计我，这下全没了，你满意了？他一边咆哮一边扯开了我的被子。看到我衣衫不整，他突然来了一句，你就那么饥渴，那么缺男人？我的心没有比此刻还要凉，浑身颤抖，觉得世界无望。我拉上被子，随手拿了一个床头摆件砸了过去。他痛得抱头在地上蹲着叫，一边叫一边哭。所以我们终于扯平了，对吗？这辈子都不要再有牵扯了。他说，床反锁了门，然后蹲坐在地上望着一地的礼物，哭到身子发抖。不知道哭了多久，我爬到床边，拿了手机给王子发微信，我想解释或者请求他的饶恕，可是编辑了好久，我最终还是删掉了。我再怎么解释，他都不会信，而且一切都是事实，我就是个渣女，还是一个不能纯粹渣的渣女。最后我只发了对不起3个字过去，然后石沉大海。等了几个小时，都没等来他的一条信息。这一刻，我知道我和他结束了。我坐在地上思考自己这操蛋的生活，失败的爱情，一无是处的人生。我好想找人诉说，可拿起手机，我却找不到一个可以诉说的对象。最后我的手指停在爸爸的微信上，点开来，最近的一条微信，还是半年前。我内心一片荒凉。爸，我想回家了。发完这条语音，我又开始发第2条，想回家吃你做的糖醋鱼，想回家吃妈妈做的紫酱鸭，我想回家。发到最后，我泣不成声，爸，我错了，我想回家。为爱奔走，这1年，我固执的跟家里几乎不联系，听不进所有人的意见。我以为我长大了，可以处理好人生的一切事情，可是我没想到，这1年却是一个错到底的决定。后来因为太累，我昏昏沉沉的睡去。梦里，小时候，爸爸总是用我作为他学生的榜样。他说我是他这辈子最得意的作品，他总是把我的奖状贴在客厅最显眼的榜志，逢人来家里做客，提到我，他总是骄傲满满。我不知道过了多久，我被一阵敲门声惊醒，我听见我妈在喊我的名字，我还以为是在梦里，紧接着的敲门声才让我意识到这不是在做梦。然后一打开就看见我妈愁云满布的脸，还有我爸那张铁青着的脸，大概是见我有些蓬头垢面，我爸铁青着脸把我推到了客厅。我爸吓了一跳，你们怎么过来了？你爸半夜起来上厕所，看到你发的信息，急得一夜没睡，拿着手机研究一晚上，买了最早的机票飞过来。你到底是怎么了？大概是我哭了，一夜眼睛是肿的，我妈担忧的立马就红了眼。我没事没事，我就是回家了。我撒谎。我妈莫多问，只是看了看地上的东西，欲言又止。她给我找了衣服，让我换上，我去洗了把脸，来到客厅。霍川呢？我爸坐在那里，语气很严肃。我和他分手了。我直接告诉了他这个事实。我爸发火的样子，我见过很吓人，我实在不想他知道我那些难以启齿的事情。我爸，我不想听你说，你叫霍川出来。他的语气把我和妈妈都吓了一跳。我只好跑去敲霍川的门。结果霍川在看到我爸之后，叔叔，我和香菱确实分手了。我爸，因为什么？我知道我爸在压制自己的火气。霍川望了我一眼，我们俩性格不合。我啪的一声把桌子一拍，站起来就给了霍川一个狠狠的耳光。我把女儿交给你5年了，你说性格不合早干嘛去了？霍川一下子被扇到地上，再也不敢言语。我爸气的身子都在抖，我的眼泪一下子就掉了下来。我妈转身进屋给我收拾东西，很快不一会就收拾出好几大箱。我妈，这鞋是你的吗？我妈在鞋柜收拾到一双黑色平底鞋。不是，是王玉的。我心里一惊。我爸还用问自己女儿穿多大码。你不知道，我爸一眼就看出了这不是我的尺码，因为上学那会都是我爸给我买衣服买鞋。他又看了坐在地上的霍川一眼，毫不客气的走过去踢了一脚，臭小子，这就是你说性格不合？你和别的女孩子性格倒是合得来。我爸指着那双鞋。霍川不敢反驳，蹲在地上抱头痛哭。后来我爸开门，让我直接去高铁站。爸，我还有工作，不能直接走，这个时候了。我爸，还有什么工作？
你看你都活成什么样了。他瞪了我一眼，回老家有手有脚，你还怕养不活自己？养不活我，把我退休金给你。我听着他的话，一下子觉得好暖。在我奋不顾身奔赴一场头破血流的爱情的时候，他们永远在我每一次受伤后，慢慢的将我的伤口治愈。我站在动车的检票口，最后回头看了一眼这座城市，我没了任何留念，有的只是一丝遗憾。也许人的出现真的有先后顺序，如果早一点遇到他，是不是就不会有遗憾？回到老家，我爸妈每天都给我做我爱吃的菜，吃完饭又拉着我出去遛弯。关于工作，他们只字不提；关于感情，他们也只字不提。每当有亲戚好奇问我男朋友的时候，我爸总是对回去，他还小，想什么时候结婚就什么时候结，一辈子不结婚，我就养他一辈子。对那些人，再也不敢提相亲。我爸说让我调养一阵子，再去找工作，我便心安理得的每日闲在家。白天还好，我总是嬉皮笑脸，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可是每当夜深人静，一些记忆和遗憾就折磨得我不得安宁。在家待了几个月，我陆陆续续遇到了一些同学，然后有同学告诉我霍川有女朋友了，问我知不知道我和霍川是高中同学，只是在大学时他才正式追求我做女朋友。我猜想他说的是王玉，也就没在意。是吗？我漫不经心的问，我们不是在一起很久了吗？怎么突然分手了？性格不合呗。我说这句话时，其实内心已经没什么感觉了。好吧，男生好像都喜欢那种可爱乖巧类型的。他把手机递给我看，我却惊了一秒，因为他朋友圈里的那个女生不是王玉，那个女孩看起来确实很单纯，很可爱。在同学的唆使下，我翻完了他最近所有的朋友圈，他看起来好像真的找到了自己喜欢的人，每一条朋友圈看起来都感觉温暖无比。祝福他吗？我不知道，但至少我释怀了。可能我的确不是适合他的类型，我也不想再为了谁去改变了，我想做我自己。晚上回家，我突然想到了王芷，他适合什么类型的女生？他也有女朋友了吧？他还在恨我吗？还是已经有另一个女孩治愈了他？他对我已经释然了吗？这些问题折磨的我到处去找关于他的信息，可是离开那座城市时，我就拉黑了他，我找不到任何他的消息。我又去翻王玉的微博，然后翻到了那条提前祝哥哥嫂嫂新婚快乐，一瞬间我大脑一片空白。我关了手机，一个人躺在床上，失去了所有力气。才几个月就要结婚了吗？后来一想，他都30岁了，也该结婚了，所以我在幻想什么？又在烦躁什么？后来一想，但我不断说服自己不要去想，不要去想，不要去想，我还是没忍住，爬起来翻看当年那场辩论赛所有的信息。这么多年过去，网上只剩下1-2张照片，照片里面也没有他。就在我绝望的时候，我突然去翻了我们学校的表白墙。我其实想匿名询问一下有没有人有这场辩论赛的参赛者名单，结果刚点进去，就看见一个表白贴在最顶上吸引我。点进去，关键词是辩论赛3个字，我对他一见钟情了。他摸着辩论赛10字信优雅的样子，对我简直就是暴击。能否有人提供下他的信息？他扎着高高的马尾，笑起来嘴角有2个梨窝。这是一个匿名帖。我看到下面一大片回复都提到我的名字，我这才想起来，辩论赛后室友说我出名了，有人在表白墙给我表白，我当时不怎么在意，但因为听说被置顶了，所以我觉得总有人提到我的名字，我有点烦，于是还去回复了那帖子。我拉到下面，果然有我当年的回复，谢谢你的喜欢，我有男朋友了，我很幸福。我当年真是幸福到无时无刻不想向全世界宣布我是最幸福的人，谁都不要来打扰我。这样一个帖子，怎么这么多年还在置顶？我忍不住往下拉，然后就看见匿名作者又有了回复，谢谢大家，我今天很激动，很激动。我终于和我的梦中女孩在一起了，她现在是我的女朋友，感谢老天爷将她送到我身边，我太幸福了。如果下个月求婚成功，你们都是我的见证人。我不敢置信，握着鼠标的手都开始颤抖，然后我屏住呼吸，不停往下拉，看到下面每天都有网友回复，全都是满满的祝福，他一条条都尽力在回复。突然一热，我才发现我又哭了。原来王芷就是那个匿名表白人，原来是他，就要结婚了，一想到就好心酸。我突然好不甘心，我躺在床上不断说服自己不要再想了，就把他当成年轻时候犯下的错，就把王芷当作失恋之际稍微甜美一点的回忆。他都要结婚了，我去了也无济于事，只会给他带去麻烦，就忘记吧。结果到了早上，我还是买了最早的动车票。爸，我要回去一趟。我做好了被骂得劈头盖脸的准备。公司有些事我得过去处理一下。我还是撒谎。我爸像是一眼看穿了我的心思，却没有骂我。这一次去多久？一听他这么说，我就觉得自己好放心。只去2-3天吧。我爸什么都没说，叹着气回了屋。坐在动车上，我望着窗外的风景变化，开始思考这1640公里的路程。我中途有过无数次犹豫，我不是第一次经历这样的路程，却是为了不同的人，却不确定自己还有没有那种为了爱奋不顾身的勇气。我嘲笑自己永远不够成熟，因为别人甚至不是亲口说的一句话就又奔赴上路，所以我才会让别人觉得累吧。第二天，我坐在他科室外的走廊上，透过门缝像很久以前那样观察着他的每一个细节。他戴着口罩端端正正地坐在那里。时间仿佛又回到了我最初见他的那天，什么都没变，只可惜物是人非。我坐了半个小时，最终还是理智战胜了感性。我不应该出现在这里，我不应该做坏人，偶尔我也想做好人。我正准备离开，结果刚一转身就撞上一个人。是你？他看着我，我有些印象，大概是当初饭桌上的某位他的同事吧。
我帮你叫他，不用。我急忙阻止他，我可谢谢你，千万别帮我。结果他还以为我是客气，一掌推开科室的门。王医生，你女朋友找你好吧？我尴尬的无地自容。我看见王子的目光扫过来与我对视，吓得1秒钟撤离。我后悔了，因为我此刻脑子一片混乱，我根本想不起自己该说什么。我的脑子里第一反应就是逃，然后我下一秒就快步走了。走到电梯口，我又觉得电梯不够快，干脆走楼梯。刚走了几个阶梯，身后就传来了他的声音，我的步子一下子挪不动了，良久，我不得不转过身，扯出一个勉强的笑容。好久不见，是好久不见。他叹了一口气，走向我。他每靠近一步，我的心跳就加快了1个度。你好吗？我今天是来找朋友的。好了，我编不下去了。以前的是对不起，我终究还是将对不起3个字亲口说了出来。对不起3个字，就可以抵消你消失3个月的事。他突然反问，问我对我一脸懵。我回老家了，我爸叫我回去相亲，我尽量让自己看起来不算太狼狈。所以呢，成功了吗？他又问。我不知道他什么意思，我突然有些怕。他现在的语气快了，我很难为情的小声说。他突然就笑了，然后走近我，一把把我抱进怀里。我被他突如其来的举动惊到，没了反应。你敢？话还没落，他就低下头，毫不客气的吻住了我的唇。他来势汹汹，我招架不住，觉得有些窒息又有些上头，身子一下子就瘫在他怀里，亲了几分钟，他就放开了。我仰天吐了一口气，我还在上班，你到我车里等我。说完把车钥匙扔给我，临走前他又补上一句，不许走，要是再敢消失，我就去你老家抓你。你不是要结婚了吗？我愣在原地，他听到这句突然就顿住了，身子轻颤。我还以为你会回来，不是你一个人会玩微博。说完便头也不回地上了楼。骗我的。好吧，我小看他了。我有些气，但更多的是庆幸一切都还来得及。中午他直接把我带回了家，进了屋，他二话不说就把我领到房间，然后把我弄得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说这是惩罚我对他犯下的错，而且他要惩罚一辈子。我不能反抗。事后他抱着我，习惯性的帮我按摩后颈。最近痛吗？他问。有一点，没事，以后我每天帮你按摩。一句正经的话，被他说的不怀好意。对不起，我又说了一遍。我相信他能懂我说的是什么。他没说话，只是把抽屉打开，拿了一张机票递到我手上。撕了吧。我打开一看，是他明天飞我老家的机票。如果你今天没来，我就要去你老家找你了。香菱，我不需要你的对不起，我更希望这辈子你永远也别对我说那3个字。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以后我们好好的，好吗？我转过身，紧紧抱住他。好。后来我还是回了老家，我在老家网站上，那个城市的招聘信息找了好久，终于通过了一家公司的网上面试，他们让我1周后去报道。离开前一天，我爸问我确定吗？我透过门上的玻璃窗，观察着那个穿着白大褂、戴着口罩的男人的神情。我爸没说什么，但他却让网站和所有亲戚吃了一顿饭，我都觉得尴尬无比，他却从容不迫，用最真诚的态度回答每一个亲戚的问题。最后连我妈都说，王子这脾气怕是要被我欺负了。然后晚上我爸把我叫到跟前，只问了我一句，如果这次又失败了，你承担得起吗？承担不起也得承担，这是我自己的选择。我低下头，谁让你一个人承担了？记得多给家里打电话，有了委屈一定要说，趁你爸这2年骨头还硬着，来一个我打一个，你别怕。我的眼泪一下就出来了。回到房间，王子没有问我为什么哭，只是抱着我，香菱，下个月你工作稳定一点，咱们就结婚吧，然后把你爸妈接到我们那去住。我没有说话，他以为我是舍不得我爸妈，其实确实有这个因素，但也不全是。我只是觉得这老天爷对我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坏，熬过了那段最黑暗的时光，他就把我送到了最好的人面前。我有爱我的父母，有爱我的他，我又重拾了拼搏的勇气的生活。我要申请再战一次。